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Andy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关注我的频道，免费福利送不停。今天给大家带来一个方法，就是怎么样子利用电脑上的安卓模拟器，在模拟器里面打开 VPN 跟 VPN 的代理，然后进行一系列的设置，让 Win11 的电脑系统可以通过这个模拟器的这个代理来访问 YouTube 等这一些科学上网的环境。OK，话不多说，我们进入正题。首先，我们打开雷电模拟器。OK，打开以后，我们首先进行一个系统的设置。我们点设置，我们点网络设置。这个地方，我们点开这个网络桥接模式。打开以后的话呢，这个地方假设第一次你在雷电上面。打开这个网络桥接模式的话，它会叫你安装一下这个驱动，那你就点击安装就可以了。那我这边已经安装过了啊。那这个地方它会让你选择这样一个网卡，选择网卡的话，你就选择这个电脑上的网卡就行了啊，电脑上网卡就行了。然后这个地方点保存设置，然后这个地方它说需要重新启动模拟器才能生效。OK，那我们立即重启一下。OK，重启以后的话。我们接下来打开我们电脑上的一个 VPN，打比方，我打开这样一个 VPN，啊，我们点 on，它有一些广告啊，有一些广告强制性的要看的，因为这个是免费 VPN，看一点广告也是合理的，对不对？OK，好，目前显示已经隧道已经建立啊，隧道已经建立。OK，我们回到主页。OK，我们 VPN 连接好以后呢，我们打开浏览器测试一下。我们看看能不能访问 YouTube。OK，进来以后我们随便点开一个视频测试一下。OK，我们看看现在的一个速度。OK，目前的速度是3400开每秒啊，3400开每秒是3点多兆的一个速度，表示我们这个 VPN 是没问题的，对不对？OK，我们关掉浏览器。好的，下一步我们打开这个代理软件。OK。我们点这个 add，点添加，添加一个代理服务器。OK，这边需要设置一个名称。那今天是1月11号，我们就设成1月11。OK，这边的代理端口你可以自己设置，也可以换啊。啊，点一下换一下，点一下换一个。OK，打比方我们就选这个45118。选好以后的话呢，在下面这一些设置啊，不用更改，就默认就可以了。然后这边我们点这个右下角这个返回键啊，点一下以后，它会让我们要不要保存，我们点 yes 给它保存一下。OK，保存完以后，这个地方我们设置了一个代理，我们点这个 start cache，点 yes。OK，现在这个代理的话已经开启了啊，我们把这个朝上拉看一下。OK，当这个地方出现 service created。就表示这个服务器已经代理成功了啊。OK，我们点一下这个地方的一个信息。那这里已经自动生成了一个代理的 IP 地址，那192.168.3.221这个 IP 地址我们要记住它，等一下我们要用的。那接下来的话呢，我们就打开我们 Windows 11电脑上的这个网络设置。OK，我们点代理。这个地方手动代理，我们设置一下。我们把使用代理服务器打开，打开以后把 IP 地址改成是刚才的那个 IP 地址啊，点3.221。啊，这里多了个点啊，点3.221。OK，端口的话我们改成这个端口啊，45118。我们点保存。OK，保存完了以后。那我们打开浏览器测试一下，看我们这个 Windows 11的电脑上啊能不能访问这个 YouTube。OK，现在正常打开啊，我们也随便打一个，打开一个视频来测试一下。OK，现在正常播放啊，正常播放。那我们看一下它的一个速度，目前的速度去到7400，每秒7.8兆啊，现在。OK，我们快进一下。啊，快进是没压力的啊，基本上是秒开，基本上秒开啊。
目前来讲的话，它的清晰度是自动1080的一个清晰度啊，自动1080。那这个快进也是没问题的。那基本上秒开啊。那目前的网速，目前的速度啊，差不多啊，现在去到7000K 每秒。那表示我们这一个办法是可行的啊。那这一个速度取决于我们这个 VPN 的速度啊，取决于 VPN 的速度。OK，这期视频就介绍到这里啊。我们演示了如何在 Win11 电脑上的雷电模拟器里面，利用这样一个安卓 VPN，然后跟一个 VPN 的代理，来通过一系列的设置，然后让我们的 Win11 电脑成功的科学上网。OK，假设我的视频对大家有帮助的话，请帮我点赞关注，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